慢点儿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啊，爸爸，啊，玉龙回来了。玉龙，爸爸现在很累，你跟你阿姨，她是真姐姐，啊，还愣在那儿干嘛？快带玉龙回房间做作业去。玉龙，乖啊，走吧，玉龙，跟我去做作业去。哼，爸爸，甄姐姐说她是我的新妈妈，我妈妈呢？我妈妈哪儿去了？甄姐姐怎么会是我的新妈妈？爸爸，我要我的妈妈，我不要甄姐姐做我的新妈妈，你让她走。哎，陈姐，快快快，带玉龙回房间去。伟森，我是无心的。跟孩子该说什么不该说什么你不清楚吗？告诉你，不要把我们的关系到外面到处张扬，要低调些，收敛些。你把我的话当耳边风啊？没有，伟森，我知道错了，你不要生气嘛。算了算了算了，我现在没心思管这些。怎么了？一进门就看你不开心，还不是因为那个沈长兴？我忍痛低价卖出了那么多的股权，就是希望这次跟科恩的合作能够弥补之前的亏损。没想到沈长兴在我背后使坏，把我排挤了出去，我真是悔不当初。让你这么一说，其实我走到现在也是沈长兴害的。之前就是因为他留了我的化验单，然后又偷偷拿去曝光，才会把我害得这么惨。这个沈长青，他根本就不是真心对我，他从头到尾都是在利用我。现在才明白，有用吗？韦森，沈长青他这么毒，你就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吗？再任由他这么搞下去，还不知道要闹出什么事情来呢。哎呀，我能有什么办法？现在金瑞、徐坤，还有一大票的股东，都摆明了护着他。他要是出了什么事，他们还不第一个怀疑到我的头上，眼巴巴地盯着我呢。韦森，我有一个办法，既能达到你的目的，又不会让别人怀疑到你身上。什么办法？我的办法就是，舍不得孩子，套不着狼。董事长，东西带来了吗？我可以给你双倍的钱，不过你要再帮我办一件事。哼，只要给钱，让我干什么都行。潘伟森虽然还在台上，不过跟个摆设也没什么区别，对你提的一些建议也不再提反对意见了，而是啊，听之任之，挺好。哼哼，那是对我们长青没有办法了。哼哼，只要他不挑衅，我也不会正面和他发生冲突的。这段时间，我们基本上是互不干涉，就算是在公司碰面了，也当作是没看见。喂，我是潘玉龙的老师。是啊，沈小姐。你弟弟潘玉龙在学校将同学的头打破了，如今那位同学的家长找来了，事情闹得很严重。老师，潘玉龙的事情你还是给他爸妈打电话吧。再见。老师，潘玉龙的事情我真的做不了主，就算是过去了也帮不上什么忙，你还是再给他爸爸妈妈打个电话吧。不通，行，那我马上过去，一会儿见。哎，长青，你真要去啊？潘玉龙在学校跟同学打架了，而且把人家的头给打破了，我现在要过去一趟。不是，潘玉龙的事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老师给你打电话干嘛呀？
汉伟森去日本出差了，赵真真和丁佳慧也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，老师也是没办法才给我打电话的。况且人家说要报警，如果我们这边一个人都不去的话，那事情一定会闹大的。切，那你就让他报呗，跟咱有关系吗？李佳，潘云龙他父母做了多少错事和他没有关系，再说他还那么小，万一把这件事情真闹大了，对他也不好啊。哎呀，哦，潘伟森刚走，那俩女人哦就都不管孩子了，也就长青你啊，你老是这么没有原则的善良。放心吧，我也只是出一下面而已。你想想看，潘玉龙这么小一个孩子，最近家里又闹成那样，他得多难受啊。好吧，那我就让王叔开车送你去。别了，王叔最近感冒发烧，身体不太好，让他好好休息吧。我自己开车去就行了啊。那我……哎呀，坐下吧啊，陪我喝着说着聊着啊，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你小心点啊。啊，他还是个孩子，我已经通知他的家长了，孩子毕竟不懂事。这样子我们商量一下，商量个解决办法。你好，我是潘玉龙的家人。孩子有这么不懂事的孩子吗？我儿子比他小两岁，这不是用钱可以解决的问题。这位家长，那你想怎么解决呢？你是潘玉龙的家长是吧？潘玉龙把我儿子头打破，缝了七针，你们是怎么教育孩子的？玉龙，快跟叔叔道歉啊！就不。为什么呀？你打别人就是你的不对，不管是什么原因都不可以打别人的，赶紧跟叔叔道歉，赶紧。我才没错，我不道歉就不道歉。玉龙，实在抱歉啊，我们会教育他的，这是我的名片，您放心，你儿子的医药费我们会全部负责的，有事就给我打电话。老师，那麻烦您了，你快去追吧啊。管你呢，姐姐不是过来了吗？姐姐会管你啊，啊！但是姐姐跟你说，不管怎么样都不可以打别人的，打小朋友就是你的不对，知道吗？不哭，乖。姐姐，救命！刚才啊，我又去了一趟幼儿园，园长他们告诉我，有个小朋友看见长青他们被两个男的带上了面包车，而且他们当时还是处于昏迷状态。都怪我，早不感冒晚不感冒，偏偏这个时候感冒，要不然我当时跟着长青一起去，肯定出不了这样的事情。王叔，你也别太自责了，这事也不怪你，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是要想办法找到长青啊。对对对。哎，王叔，你去问的时候他们有没有说带走长青的人长什么样子啊？哎呀，事情发生的太突然，大家都没有注意到，那孩子就是扫了一眼只看到这么多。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？怎么办啊，阿姨？那长青要是真的出事了怎么办呢？是啊，我这才出门几天，怎么就出这样的事情啊？潘伟森他们来了。他们怎么会知道的？我通知的，这不潘玉龙也不见了吗？怎么也得让他们知道。怎么回事？我在日本听说我儿子出事了，就马上赶了回来。到底现在情况怎么样啊？潘总，出事的不只是你儿子，出事的还有长青呢。潘总还会记得长青吗？好了好了，现在事态紧急，我不跟你们争辩这个。谁能告诉我到底出了什么事情？还不是你们家玉龙吗？在幼儿园把别的小朋友的头给打破了，你们家这两个女儿一个都联系不上。长青去了之后，本来是要把事情处理完把玉龙带回来的，结果就在那个破停车场叫什么人给他昏迷带走了。就怪你们两个，就是因为你们两个，要不是学校联系不上你们两个人，长青根本就不可能去。坏人明明是冲着你儿子去的，长青根本就是被连累的。怎么了，潘叔叔？是不是你走，你们家这两个女儿就都失踪了？你一走，你们家两个女儿就都不管孩子了？你就这么当一家之主的呀？解锁玉龙是他的事情，我去了美容院做美容，手机关机了，根本没有接到小凤电话。我
我今天不舒服，我吃了药我就睡着了，我没听到电话响啊。你让我怎么说你才好？我一直交代你，让你帮我看好孩子，你是怎么看好的？我告诉你，要是玉龙出了什么事，我饶不了你。你废话完了没有？你现在打算怎么做？要不报警吧。就算报警，我们也要在警察来之前做些什么。对对对，做些什么？做些什么？我儿子还在他们手里呢。哎，那靳东啊，你说该怎么办？既然是绑架，歹徒肯定是求财。冷静一点，他们肯定会打电话过来。啊，对对对，先等他们的电话，先等电话。不管他们有多少钱，我一定要把我的儿子救出来。有你这样的人吗？事情都到这个地步了，你就一点都不管长青的死活吗？哎，他就管我的死活了吗？你别忘了，是他先跟我断绝父女关系的，我和他恩断义绝。你们够了没有？都这个时候了，你们讨论这些有意义吗？都过去五六个小时了，绑匪怎么还不来电话？长青怎么那么惨呢？从小吃了那么多苦，受了那么多罪，现在日子好不容易好过了一点，还发生这种事。长青，你到底在哪里？你放心，无论如何我都会找到你。现在我弟弟被绑架了，你是不是很开心？佳慧，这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讲啊。好了好了，都给我闭嘴。好了，我们先回去了。徐东、靳东，要是有什么消息的话，麻烦你们尽快通知我啊！拜托，拜托了，走。韦森，爸，你快想想办法救救弟弟啊！行了，难道我心里就不着急吗？哎，佳慧啊，你妈妈最近有没有跟你联络？有过两次，不过都是电话联络，没有见过面。他也就是问一问玉龙的情况。如果你妈妈再打电话来，你记住，千万不能告诉她你弟弟被绑架的事，免得她发起疯来，节外生枝，害了你弟弟。佳慧啊，你要放聪明一点，你妈妈的心思已经不在这里了。在这个家里，你要依靠谁，该听谁的话，你自己心里明白。爸，我知道了，我什么都不会说的。韦森，说好了演戏吗？怎么下手那么重啊？看把我脸打的。韦森，你就不要担心了，只要过了这一关，你就能拿回属于你的一切，你就还是那个人人仰望的潘韦森啊。赵真真，玉龙最好平安无恙。潘韦森，丁雅琴，你们害了我的儿子，我也不会让你们的儿子得到好报。电话里提出了赎金，长青5000万，玉龙3000万。玉龙那3000万当然是由我来出，长青的那份
长青的那份就不劳您费心了。他们还说了什么没有？哦，他们还说不许报警，否则他们就撕票。还说他们会再跟我们联络，除此之外一句多余的话都没有。那你有没有和长青对上话？哦，他们说完这些话就把电话挂了，我根本就没有机会开口。那你有没有察觉到什么不一样的地方？没有。我的玉龙他还那么小，他就……这帮人呀也太没人性了。韦森你放心，玉龙他一定不会有事的啊。过来，现在怎么样了？林浩，你怎么来了？是我通知他来的。长青到底怎么样了？你先别着急嘛，长青还没有消息呢。你到底是怎么保护他的？我怎么保护我的未婚妻，是我的事情，轮得到你林先生来兴师问罪吗？好了，大家都是关心长青的人，就不要再吵了。现在追究这些还有什么用呢？还是想想怎么救长青才好。报警不行，报警的动静太大，歹徒很容易知道。如果他们一直在监视我们，知道我们报警会对我们不利的。如果按照你的方法去办事，结果怎么样？不也是在白白耽误时间吗？不管怎么样，我都得确保长青的安全。金锐，你以为只有你一个人关心长青吗？我告诉你，我想把长青救出来的心不比你少半分。我也不同意报警，现在长青那边的情况我们一点都不知道，一旦报了警把事情闹大了，长青会更不安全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就这么等着？林浩，你的心情我很理解，我们大家也都很担心长青。可是现在我们……你们不觉得这次绑架很蹊跷吗？长青就去了学校一次就被绑架了。如果歹徒的目标是潘玉龙，他们怎么知道潘玉龙会去停车场？难道说是偶然？不像，看绑匪的样子应该是预谋好的。可是王叔的感冒是他们预料不到的，王叔身手那么好，平时跟长青寸步不离，要在他和长青的面前绑架潘玉龙难度太大了。绑架潘玉龙应该是等赵真真去接的时候下手才更容易。除非他们的目标本来就是长青。没错，这样才合乎情理。如果长青被绑架了，谁是最大的受益者？潘伟森？不会吧，就算潘伟森再不喜欢长青这个女儿，可是被绑的还有他的宝贝儿子。可是如果真的是他安排的，那潘玉龙就不会有事啊。玉龙还那么小，受了这么大的打击心里一定会有阴影的。如果真是潘伟森的话，他连儿子都不顾了，那他就太不是人了。不排除这个可能。潘伟森是一个不达目的不择手段的人，长青之前跟我说过，当初欧海洋的意外
就是他间接导致的。如果这个事真的是潘伟森干的，那就好办了，我们可以从他身上找到线索。可是潘伟森是一只老狐狸，做事情滴水不漏，想要在他身上找到线索还不打草惊蛇，难度太大了。谁说潘伟森没有弱点，我就能套出他的秘密。你怎么了？我冷。过来吧。靠在我身上。嗯。好点了吗？他们会打我们吗？你别害怕，有姐姐在呢，我们两个一定可以逃出去的。爸爸怎么还不来救我们？你放心，你爸爸那么疼爱你这个宝贝儿子，他一定会想办法来救你的。说不定他现在已经在路上了呢。他们这群坏人，等爸爸来了，我一定要爸爸好好教训他们。以前你不也说我是坏人吗？他们都说你是坏人，很坏很坏。谁说的？妈妈和姐姐还有家里的阿姨都这么说，爸爸也说你不好，你回来就抢姐姐的房间，还欺负妈妈。我也觉得你是坏人。算了，反正跟你解释也没有用，你是不会懂的。那你就把我当成是坏人好了。你不是坏人。老板，老板。查到丁雅琴的下落了吗？啊，查到了。好，现在只能靠他来替我试探潘伟森了。潘伟森，丁雅琴，你这个蠢货，你这个废物，把儿子还给我，还给我！丁雅琴，你这个疯子，你干什么你？你好大的胆子！我正愁找你找不到呢，你得自己送上门来。快把我的东西还给我，你马上从我的眼前消失。好你个潘伟森，儿子现在生死未卜，你脑子里除了侥幸就是想把我们母子俩赶出家门。你就这么急着把我们俩赶出家门是想干什么？是想把那个妖精娶进家门吗？我告诉你，你休想在儿子没有平安回来之前，你休想这么痛快的就把我给甩掉。我还要告诉所有的人，儿子就是你们害死的，害死的，是被你们害死的。你怎么回来了？我要是再不回来的话，玉龙就要被你爸给害死了。你这个死丫头，我警告你多少次了，就你不要把这件事告诉你妈妈。你把我的话当成耳边风啊！啊，你爸，不是我告诉我妈的，是我妈打电话给我，我见我妈妈好像知道了，我就没有隐瞒，我就告诉她了。你我，潘伟森，你那孩子撒什么气啊？你心里是不是有鬼啊？你胡说什么你？你要是心里没鬼的话，你为什么不让他告诉我？玉龙是我的儿子，我的儿子不见了，我难道不应该知道吗？是
说，你心里打的什么鬼主意？你说呀，你心里打的什么鬼主意？你倒是说呀！放手！哎呦，丁雅琴，你也不掂量掂量自己，告诉你有用吗？你能帮上忙吗？你怎么在这里？我怎么在这儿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丁雅琴。这才一会儿不见，你怎么就变成这副样子了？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我们家保姆呢。丁雅琴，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我看你还是别出来丢人现眼了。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，你以为你进了潘家的大门，你就能麻雀变凤凰，你就能成为这儿的女主人吗？你别做梦了，放手！只要有我一天，我就永远是这儿的女主人，你永远都当不了女主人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干什么？别痴心妄想了，你！放开！哎呀，滚！别打了，放开！我告诉你，干什么？你别做梦了，你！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放开！潘伟森，我告诉你，自打我从潘家的大门走出去的那一刻。我就跟自己说，以后你休想动我一根手指头。你想打我，你试试看，你来呀，你看看我到底是能不能给你点厉害瞧瞧。丁雅琴，你这个疯女人，你拿着刀你要干什么呀？疯女人，我是疯了，那能怎么样？我现在干什么我都不在乎，你们是瓷器，我是瓦片，我不在乎，你们别逼我，为老儿子我什么都看得出来。干什么？妈，不要逼我，都放下，别伤了自己。把他放下。潘伟森，你说儿子被绑和你有没有关系？你别胡搅蛮缠了啊，玉龙是你儿子，难道不是我的儿子吗？我怎么可能绑架自己的儿子呢？真的，真的和你没有关系。哎呀，雅琴，你也知道我有多么疼爱玉龙，我怎么可能让他去吃这些苦呢？可事情既然发生了，我们就要想办法解决。你放心吧，玉龙是我的亲骨肉，我一定会让他平平安安的回来的。好，那我在这里等你，我一直等到儿子平安回来为止。如果儿子不回来的话，潘伟森，我跟你没完。还有你，你这个没良心的东西，不要惹我，你不要惹我，听见了吗？玉龙，玉龙，玉龙还小，本身就有些顽皮，闹出点事情也是在所难免的。可问题是，为什么你那天不去接玉龙呢？我做美容的时间都是早预定好了，再说最近一直是赵真真去接玉龙，我就没有太在意。做美容有那么重要吗？明知道赵真真她就不是什么好人，你还让她去接玉龙？妈，难道只有玉龙是你的孩子，我就不是吗？你回来那么久，一句都没有问过我最近过得好不好。你知道我现在过的是什么日子吗？啊，你说什么呀，佳慧？妈妈怎么会不心疼你？都是妈妈的孩子，妈妈哪个都心疼。如果那件事情不被揭穿，我是不会离家出走的，我不会抛下你们，玉龙也不会不见了。妈妈对不起你，我一直希望你能过上好日子，可是总是事与愿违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会为你们打算好一切的。妈，你有什么打算啊？这个你不要管，我自有办法。不过现在首要的问题是要弄清楚你爸爸到底和这件事有没有关系。醒醒，有人来了。谁？谁在外面？我呀，
别害怕。我警告你，你不要过来，要不然我对你不客气。哎呦喂，我说小妞，我倒要看看你对我怎么个不客气啊。小妞，玉龙快起来，玉龙来吧。小心吧，在这儿说话谁听得到？哎呀，也不知道你这么谨慎干什么。这种事情当然要谨慎一些。现在丁雅琴搬了进来，我们更得小心再小心。要是让他知道是我在对付他，那可就麻烦大了。住进来了又怎么样？哎，那人到底怎么说啊？哎呀，那个国小啊，眼看着有些顶不住了，想要尽快拿钱走人。我也觉得应该逼金瑞他们尽快把赎金交出来，以免夜长梦多。原来这件事真的是潘伟森干的，他居然不顾自己儿子的死活。郭晓要是再打电话来，你就跟他说让沈长青再受一点皮肉之苦，这样金瑞和李家就会加快速度把钱准备好，只要钱一到手，你就可以东山再起了。伟森，事情已经这样了，你还有什么好顾虑的？事情到这种地步，也只能这么办了。你，事情只能这么办。孩子不是你的，你这个蛇蝎女人，我跟你拼了！我干什么？够了！要是真闹出什么，把警察引来就糟了。你不想让玉龙平安回来了吗？潘伟森，你这个没良心的！玉龙是你的亲生儿子，你怎么能下得去手？你怎么能把玉龙送给那些绑匪，让他在那儿吃苦受累啊？你小声一点，外面很多人呢，万一真的被别人听到了，我们可就真的完了。贱货，你给我闭嘴！这件事情一定是你怂恿潘伟森这么做的。你的儿子死了，你就想害我的儿子是吗？哎呀，你小声一点儿。这么大的事情要是让别人听见了，我所有的谋划都功亏一篑了。玉龙是我的儿子，你以为我不心疼不难过吗？我也不知道他会把玉龙带走啊。如果我真是个冷血无情的人，我不会犹豫那么久的。要是我铁了心早些实施这个计划，我就不会被沈长青骗走我整个的家当，更不会被你骗得这么惨。你少来这一套，那些钱是我应得的，办法有一千个，你为什么要搭上我的玉龙？好了好了，咱们俩之间的这笔账以后再算。哎呀，丁雅琴，别人不知道，你不会不清楚，我潘伟森走到今天吃了多少苦，受了多少气。你就算是有一万个理由，你也不应该拿孩子去做赌注。
你要知道，你只有这一个儿子，万一他有什么闪失的话，那你就算是有金山，也没有人继承，你懂吗？你听我说。哎呦，丁雅倩，谁说真的就没有人继承了？你也太自以为是了吧！闭嘴，赵真真，你别好了伤疤忘了疼，这点痛算什么？反正我还年轻，有的是机会。你可不像丁雅倩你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现在不这样我还能怎么样？我告诉你，如果我董事长的位子保不住，那我们什么都没有了，你们都会变得一无所有，一无所有，你懂吗？现在是没有退路了，雅琴，只要你不声张，乖乖的听话，我保证将来不会亏待你的。这次潘伟森是针对我而设的局，跟玉龙没有关系。如果我自己一个人逃走，这样不就会容易很多？不行，不行，我们大人之间的恩怨跟孩子没有关系。玉龙还这么小，怎么能让他一个人在这里？绝对不行，我一定不能丢下他。玉龙，玉龙，如果姐姐要离开这里，你会跟我一起走吗？你要逃跑啊？我要一起走，姐姐不要丢下我。你还是第一次叫我姐姐呢。我以后都叫你姐姐，姐姐不要丢下我，带我一起走好不好？好，但是如果你想跟我一起走的话，就要听我的话，知道吗？嗯，玉龙听姐姐的话。潘伟森，我想好了，你再给我2000万分手费，我们之前的账呢，就算是一笔勾销。今天的事情，我就当是没有看见过，也没有听见过。哼，丁雅琴，你别狮子大开口。上次你卷走我这么多的股票，现在还好意思开口要2000万？哼，怎么你不同意吗？哼，你别忘了，只要沈长清一死，他所有的家当可都是你的。2000万，那只是一个小数目。我现在没那么多钱，再说了，就算我愿意给你，那也要等到事情成了之后。哼，如果我现在拿不到这笔钱的话，那事情成了以后我就更拿不到了。潘伟森，我们都爽快些，要么你答应我的条件，要么我找金瑞他们去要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你，我可以告诉你，他们现在正在一个很冷很冷的地方，但是你要再不交钱，就等着替他们受尸吧。我们已经在准备了，再给我们一点时间，我一定尽快交给你。好吧，既然这样，那就2天后付款，到时候如果我们收不到钱，别怪我们心狠手辣。妈妈，好冷，好害怕，妈妈救我，妈妈。看来这件事情跟潘伟森脱不了干系，这件事一定是潘伟森做的局。看丁雅清的表情，赵真真肯定也有份。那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？是啊，难道你们都没有听到吗？在刚刚的电话声音里面，
隐约有火警的声音。走吧。哎，你们去哪儿？小心点啊！开饭了，吃好吃的。今儿的菜呀，可好吃了，有肉。这样，我给你解开，让你们开心的吃饭。来，好，你们就慢慢享用吧。没事了，这个饭菜不能吃，玉龙。为什么？你听姐姐跟你说，我知道你现在很饿，但是一会儿等我们逃出去了，姐姐就给你买好多好多好吃的，你先忍一下。嗯。还有，一会儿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你都要听姐姐的，知道吗？嗯。好，那现在就假装晕倒。非常好，如果要是姐姐没有叫你起来的话，你就不要起来。我已经把线索告诉警察了，你那边呢？喂，金瑞，你查的怎么样了？我查过了，市里一共有两个地方有冷库，一个在北郊，一个在南郊。你那边怎么样了？我问遍了所有的消防队，他们说那个时候总共有三处火警，两个在市里，一个在北郊。去北郊。睡着了吗？哎，长这么大还没见过这么漂亮的大小姐。玉龙，快跑，快起来，走。嗯，别跑。
不是小姐，林浩呢？林浩他怎么样了？等一下，长青，林浩没事，别担心，林浩不会有事的，医生正在那边抢救，他身体那么好，一定不会有事的。 都是因为我，如果他要是……长青，什么都不要想了，我向你保证，他一定不会有事，你知道的。 我从来没有骗过你，你也赶快好起来，然后看着林浩康复，这样子你们就可以在一起了。听过王子和公主的故事吗？可是我不是公主，我是女巫，我每次只会让王子受伤。 为什么受伤的不是我？为什么不是我？我每次都害林浩这样。你不要胡说，哪有这么漂亮的女巫啊？在我心中，你是天使。金瑞。 我知道，你一直都对我很好。可是，我欠你的太多太多了，恐怕没有办法还给你了。如果有来生的话，我一定会报答你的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 陈医生，我儿子怎么样了？暂时没有生命危险，不过林医生你也是知道的。 如果病人一直醒不过来的话，可能会有脑死亡的危险。林浩，你醒醒啊，儿子，你醒醒啊，林浩。 没事，我来看看长青。长青没事儿，就是受了点小伤，只是这几天担惊受怕的，也没怎么睡觉。嗯。
的情，其实很简单。只要你春天陪我赏花，夏天陪我看海，秋天陪我赏月，冬天陪我滑雪，这样你欠我的都一笔勾销。我真是个傻子，尽做赔本生意，一年四季都被你占了，自己还感觉一副吃了大亏的样子。金瑞，你可真当得起奸商二字啊。长青，你醒了。一只蚊子一直在我耳边嗡嗡嗡地叫个不停，想睡也睡不着啊。你有没有不舒服？要不要我给你叫医生？我没事儿。林浩，林浩他怎么样了？放心吧，他的家人已经为他请了世界权威的脑科医生动手术，现在已经没有生命危险了，只是还没醒过来。那你呢？你的腿要不要紧啊？没事的，别担心。你们两个都没事就好了。金瑞，谢谢你。可是，可不可以不要对我这么好？别担心，那个脑外科专家可是世界有名的，林浩的手术又非常的成功，他一定会没事的。林浩，不好意思，这些天林浩的病情反复，他是吃也吃不好，睡也睡不着，所以刚才情绪有些失控，我替他向你道歉啊。是我的错，是我欠林浩的。让您承受这样的痛苦。你走吧，我不想看见你，林浩也不想见你。你走啊。阿姨，你就让我见林浩一面吧，就一面。还想见他？你把我儿子害得那么惨，你干嘛要纠缠他？
你所谓的爱情，就是拿我儿子做挡箭牌，啊？不是的，不是的。沈长清，如果林浩没事，什么话都好说；如果林浩有什么，我绝对不会饶了你的。你这个人怎么？你走啊！你干什么呀你？我不会再让你见我儿子的。阿姨，阿姨，我求求你，就让我见林浩一面，真的只有一面，见完他我就走。我儿子到底犯了什么错呀？你要这么折磨他呀？他还这么年轻，还有当好的前程，可如今他在医院里生死未卜。你这个害人精，你干嘛要纠缠他呀？你让我这个做妈妈的可怎么活呀？你关起来。阿姨，你可以怪我，也可以恨我，可是我求你，我想见林浩一面，真的只有一面，他是因为我，都是因为我，我求求你了，我死也不会让你见到他。真是，阿姨，我真的没有别的奢求，你就让我见他一面吧，我求求你了。除非我死了。长青，你的腿受伤了，就不要来看我了。我没事，好得很呢。哎，你看，当心！哎呀，你看看你，让你不要逞能，你还是赶紧回去休息吧。我听李佳说。你去看林浩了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这是我欠他的，无论他妈妈怎么对我，都是我应该承受的。直到今天，我才发现，在这个世上。最爱林浩的女人不是我，而是他妈妈。人家一个好好的儿子，从小到大一直都是那么优秀，那么孝顺。可是现在，却死气沉沉地躺在病床上，连全世界最顶尖的医生都无法保证他可以痊愈。这对于一个妈妈来说，无疑是最大的伤痛。就好像在她的心口上插了一把刀。那她也不该动手打人。我不怪她，作为一个母亲，看到儿子现在这样。肯定是没有办法心平气和地面对伤害他的人。将心比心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也做不到。你还是等林浩醒了再去看他吧，要不然也只是自讨没趣而已。
可使医生说，他可能会醒不过来，都是因为我。你不要自责了，我了解他，没有看到你安然无恙，他是不会放心的。来了，既然担心，为什么不进去看看他呢？林浩他怎么样了？林浩他还没有醒过来，但是我相信他一定会没事的。长青，今天阿姨不在，就我一个人，我希望你能常来看他。你对林浩？长青，不瞒你说，我从小就一直喜欢林浩，但是他一直把我当妹妹看待。可是你不一样，他为了你连生命都不在乎了。医生说，如果林浩重视的人能常来看看他，跟他说说话，也许就能早日唤醒他。我就是希望他早日醒过来。医生真的说他有可能醒过来吗？试试看吧。我已经把护工遣走了，你和他可以单独待会儿。林浩是个好男人，能让这样好的男人对你痴心一片，我还真的是挺羡慕你的。或许你比我更适合林浩。快进去吧，他已经等你很久了。扎七，进去吧，我帮你看着。知道，你一定是在怪我。
怪我没有坚持，对不对？可是你一直都在我的心里，从来都没有离开过，从来没有。我真的不知道，没有你的话，我该怎么办？你知道吗？自从选择这条路以来，我假装坚强，故作勇敢，在一步一步完成那些目标之后，我很孤单，我好累。我知道一切都来得太迟了，可放手是我们，可是只有你，只有你是那么的温暖，让我情不自禁的想要靠近，自私的开始走近你，为了那唯一的快乐，为了那些温暖，我自欺欺人的给自己找了一大堆的理由，我以为我可以和其他女孩一样拥有属于自己的幸福，可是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只会一次一次的伤害你，对不起，是我太自私了，对不起。老板，老板，我就不明白了，这沈长青他哪一点好？不够温柔，不够漂亮，更谈不上什么贤惠。我也不理解你为什么会喜欢李佳，她就是个大胖妞。她不胖，谁说她胖的？你都不知道我们的小佳佳是多么的可爱，多有女人味儿。这可不就是吗？这是所谓情人眼里出西施吗？在你眼中样样都不合格的沈长青，在我眼中就什么都好。我算是认栽了。老板，林浩这次为了沈长青，他连命都搭上了。如果说林浩醒过来，你说万一沈长青跟他和好了，你怎么办啊？听天由命吧。嗯，